圣经鸟瞰。圣经被文明世界公认为书中之书。美国前总统亚伯拉罕·林肯说，圣经是神给人最好的礼物，救世主一切的美善皆由此书传给我们。本系列短讲将借着每期10分钟，以鸟瞰的方式介绍圣经。也愿您有敞开的心，倒空的灵，认识神。各位弟兄姊妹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继续诗篇的总结和鸟瞰。那么在上一讲我们提到，诗篇不是一卷道理或教训的书，乃是表达敬虔之人情绪、感觉、感想和经历的书。那么这些诗人呢，都是非常爱神、敬畏神的人。他们在经历许多的苦难，在他们的苦难，在他们的一切的环境中，他们有一些情绪、感觉、感想和经历，写成诗，非常的感人，非常的细腻。那么上一讲我们也提到，诗篇是照着2种观念写的。一种观念呢，就是圣别作者的属人观念；一种观念呢，就是神的神圣观念。那么这些诗人呢，大多都是圣别的作者，他们爱神，但是呢，他们也有他们属人的观念。他们在他们的苦难中，在他们的环境中，他们有些感觉的发表，并不是神圣的启示。而且呢，他们爱慕这个律法，他们高举这个律法，这也不是照着神圣启示的中心线。然而呢，因着他们爱神，因着他们亲近神，当他们发表他们自己的感觉情绪的时候，那么神就进来启示神圣的观念，有一些神圣的启示。这跟我们的经历也很像。有的时候我们到神面前祷告，很多祷告都是发表我们自己的感觉感想，但是呢，因着我们爱神亲近神呢，就在我们的祷告里，神就会进来，有一些神圣的发表，有一些神圣的启示。这就是诗篇的一个基本的观念，我们需要认识的。在这个诗篇中，神圣的启示主要是启示什么呢？神圣的启示呢，主要就是启示神自己，就是启示基督，神经纶的中心。那么照着新约路加福音主耶稣所说的，主耶稣在路加福音第24章44、45节那里说，耶稣对他们说，这就是我从前还与你们同在的时候对你们所说的话，摩西的律法、申言者的书和诗篇上所记关于我的一切事都必须应验。于是耶稣开他们的心窍，使他们能明白圣经。所以在这里主耶稣清楚地告诉我们，诗篇是关于基督的启示。所以在诗篇中有许多关于基督的事，主耶稣自己向门徒们解开，使他们认识在旧约圣经，特别是诗篇中关于基督的启示。那么今天这一讲呢，我们就点出在这150篇的诗篇中有几篇重要的诗，是关于基督的启示。当然第一篇就是诗篇的第2篇，诗篇的第2篇是关于基督的启示，很高的一篇诗。在那里我们看见神在已过的永远在神性里膏了基督，神也把基督立在锡安圣山上为王，而且呢，神也在他的人性里生了基督，说那里说，你是我的儿子，我今日生了你。所以呢，基督不光在神性里，在永远里被膏被立为王，而且在人性里升为神的长子，在复活里升为神的长子。然后呢，神也将这个地业赐给他为产业。所以呢，我们需要投奔于他，避难在他里面，就是信入他，也需要以嘴亲子，就是爱他。所以呢，在诗篇的第2篇给我们启示这位基督何等的超越，我们需要投奔于他，就是信入他；我们也需要爱他，就以嘴亲子，就是亲吻他，也就是爱他。这就是诗篇第2篇。那么除了第2篇之外，第8篇也是对基督很高的启示。那里说，耶和华你的名在全地何其尊大。然后在这篇诗里，他给我们看见人算什么，
你竟顾念他；世人算什么，你竟眷顾他。那么这里给我们看见，人虽然微小，但是我们的神纪念，我们的神也眷顾。他怎么来眷顾呢？他是借着成为肉体，为人生活，钉死复活，成为赐生命的灵，来进到人的里面，来眷顾人。所以下面他就说呀，你使他成为比这个天使微小一点。这是指基督说的，基督是神成为人，成为人的时候就成为比天使微小一点。然后呢，他在复活里就赐他尊贵、荣耀、尊贵为冠冕。基督在复活里得着荣耀，也在升天里得着尊贵，所以在复活和升天里得着荣耀和尊贵为冠冕。结果呢，这个就得着这个全地为业。耶和华我们的主啊，你的名在全地何其尊大。那么下一篇关于基督的启示就是诗篇的第16篇。虽然在诗篇的第15篇，大卫照着他的观念，认为合乎律法的完全人能与神同在，满足神的心愿和喜悦，但是呢，到16篇我们看见，只有基督这位神而人者，他才能够满足神的心愿，并成就神的喜悦。那么他因着基督呢，是神成为人，过一种满了神圣属性，彰显于人性美德的人性生活，而且受死复活，并升到神的右边。唯有他是照着律法是完全的，他能寄居神的帐幕，与神同住在神的圣山。在神的经纶里，唯有神人基督，这神的长子，连同基督许多的弟兄，就是神的众子，能满足神的心愿，并成就神的喜悦。这就是诗篇第16篇给我们看见的，神人基督满足神的心愿，成就神的喜悦。神在基督在他的复活里所得着的众弟兄，就是神的众子，与他一同能够满足神的心愿，成就神的喜悦。然后下面呢，一组诗就是诗篇的22篇、23篇和24篇，这3组的诗都是关于基督的启示。22篇呢，启示给我们预言，给我们看见基督的死，钉十字架的死。23篇呢，看见基督在复活里的牧养，他是我们的牧者。24篇呢，讲到基督的再来，在国度里作王。22篇是大卫的诗，在苦难中所写的诗。他在苦难中所写的诗呢，神就有机会在这篇诗里预言启示基督在十字架上的受死。比如说22篇第1节，我们很熟悉的说，我的神，我的神，你为什么弃绝我？那这句话呢，是主耶稣在钉十字架的时候，在十字架上的祷告，因着他担当众人的罪，担当全人类的罪，钉死在十字架上，神就在经纶一面呢离弃他。所以基督在十字架上有一个呼喊，我的神，我的神，你为什么离弃我？然后呢，第7节给我们看见说，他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凡看见我的都嗤笑我，他们撇嘴摇头说，他把自己交托耶和华，耶和华可以救护他吧，耶和华既喜悦他，可以搭救他吧。这就是基督在十字架上所遭遇的，所经历的。人就在那里嗤笑摇嘴摇头撇嘴22篇的12节说，有许多公牛围绕我，有巴山大力的公牛包围我，他们向我张口，好像抓撕吼叫的狮子。然后14节说，我如水被倒出来，我的骨头都脱了节，我的心如蜡在我里面融化，我的精力枯干如同瓦片，我的舌头贴在牙床上，你将我安置在死地的尘土中，犬类围着我，恶党环绕我，他们扎了我的手，我的脚，我的骨头我都能数算，他们瞪着眼看我，他们分了我的外衣，又为我的衣服研究。这就是描述基督在十字架上被钉死的时候痛苦的光景，骨头都脱了节舌头贴在牙床上然后呢，犬类围着他，恶党环绕他，那些恶人围绕着他，他们扎了他的手，他的脚，他的双手双脚都被钉在十字架上，而且这兵丁了也分了他的外衣，又为他的里衣呢研究。这就是22篇呢关于预言这个描述基督在十字架上受死的光景。然而呢，22节给我们看见他的复活，他在复活里这里说，我要向我的弟兄宣告你的名，在会中我要赞美你。这就说到基督的复活，基督在复活里，在召会中赞美父，也向他的弟兄宣告他的名，宣告父的名。
基督在钉死十字架之前，在复活之前呢，最多称他的门徒为朋友，然后在他复活的时候呢，他就称他的门徒为弟兄，因为他在复活里，在人性里啊，升为神的长子，也在这个同一个复活里，他的许多的门徒，他的信徒啊，都重生成为神的众子，他这些众子呢，就成为他的众弟兄，所以呢，他就在他的弟兄中宣告父的名，也在他复活里所产生的召会里呢，赞美父。这就是诗篇第2篇给我们看见基督钉死的光景和他的复活，他称他的门徒为弟兄，也在召会中啊颂扬父。那么23篇呢，就说到基督在复活里的牧养，这个我们都是弟兄姊妹都比较熟悉的，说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。他使我的魂苏醒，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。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，在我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筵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福杯满溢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。所以这篇诗给我们看见基督在复活里对我们的牧养。这个牧养的4个阶段，首先是叫我们有青草，有洗水旁，然后呢有复兴我们的魂，叫我们走义路，然后呢带领我们在牧养我们经过死荫的幽谷，不怕遭害，经历他的竿他的杖都安慰我，我们经历他的同在。最后呢，我们在敌人面前，在我们的征战的时候，他仍然牧养我们，为我们摆设宴席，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们的福杯满溢。最后他的牧养是要把我们牧养到神的殿中，就是牧养到神的建造里。之中主在复活里的牧养是要把我们牧养到神的建造里，就是他的召会里，使我们一生一世都住在他的殿中。这就是诗篇的23篇。24篇呢，是基督再来的时候的作王。这里说第7节第8节说，众城门啊，你们要抬起头来，永久的门户啊，你们要被举起，荣耀的王要进来。那荣耀的王是谁呢？就是刚强大能的耶和华，在征战中有大能的耶和华。这里给我们看见基督再来的时候，他要做王，他要再来的时候呢，众城门和永久的门户都要敞开，期待他的来临。这就是这诗篇的24篇给我们看见基督再来的时候做王。那么除了以上这些诗篇之外呢，诗篇第45篇是对作王之基督的赞美，这里包括4段的赞美。第一段是1至8节对王本身的赞美，第二段呢9至15节是对王后王的妻子的赞美，就是对召会的赞美。第3段呢就是16至17节是对王的众子王子的赞美。所以呢45篇是一个很高的赞美基督的诗，借着赞美这个作王的所罗门，在这里给我们看见对基督的赞美。那么除了这个45篇之外，再往后呢就是诗篇的68篇。诗篇68篇第1节说，愿神兴起，愿他的仇敌四散，愿恨他的人从他面前逃跑。那么诗篇68篇的第18节19节说，你已经升上高处，掳掠了那些被掳的，你在人间甚至在悖逆的人中间受了恩赐，叫耶和华可以住在他们中间。所以诗篇68篇是诗篇里有关于基督神圣启示的最高点，是以这个诗的题材写成的，带有预表和表号，描绘神在地上在基督里行动的步骤。约柜就是预表基督的，是帐幕也是预表基督的中心。他在神的选民中以色列中间，在帐幕同约柜里，从西乃到西安的行动，预表三一神在做的包罗万有基督里的行动，从基督的成为肉体到他的升天。在预表里，神的行动是从西乃，就是从颁赐律法立起帐幕那个时候开始，经过呢表征地的旷野，到神的住处西安山，表征神在诸天里的住处。那么在实际里的呢，神为着完成他新约的经纶，在基督里借着基督的行动，乃是开始于基督的成为肉体，就是建立神又真又活的帐幕，是神住在他里面，并借着他在地上行动。神的行动呢，继续基督在地上的人性生活，同他的钉十字架和复活，结束于基督升到诸天上的西安山。
神在这独特的行动里，在这神这独特的行动啊，在诗篇68篇1至18节呢描绘出来。那么这里的描绘呢，应验于新约在这个以弗所书保罗引用这个关于神行动启示在这个68篇的这个经节。这就是诗篇的68篇。那么还有一篇诗呢，是关于基督启示的很高的一篇诗，就是诗篇的110篇。诗篇110篇，这里说耶和华对我主说：“你坐在我的右边，等我使你的仇敌做你的脚凳。耶和华从西安伸出你能力的杖来，你要在你的仇敌中间掌权。当你征战的日子，你的民要以奉献为彩饰，甘心献上自己。你的少年人对你如清晨的甘露。耶和华起了誓，必不后悔。他说：你是照着麦基洗德的等次，永远为祭司。主在你的右边，他发怒的日子必打伤列王，他要在列邦中实行审判，他施那处满了尸首，他要在大地上打伤仇敌的头，他要喝路旁的河水，因此他必抬起头来。那么这篇诗呢，是关于基督升天的基督啊，揭示升天的基督。启示呢，基督第一是王，第二他是祭司，是照着麦基洗德的等次做祭司。第三呢，他也是战士。第四呢，他是得胜者。那么这些诗篇的110篇的经节在新约里多次被引用，给我们看见基督坐在神的右边，也多次提到。那么这里给我们看见基督在神右边的话，还是基督的君王之分。他在他的升天里已经被神立为主，为基督，为全宇宙的元首，做救主。所以呢，这篇诗给我们看见基督最高的启示，就是他是君王，他是祭司。实在说来，他就是君尊的祭司，是君王又是祭司，他是征战的战士，又是得胜者。但是呢，他这样一位征战得胜的基督呢，需要一些少年人做他清晨的甘露。这些少年人呢，是以奉献为彩饰的，甘心献上自己。那么这些人，奉献的人，甘心献上自己的人，在基督征战的时候呢，就对基督来说就是清晨的甘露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看见这位诗篇给我们启示最高的基督，荣耀的基督，他在他的升天里，他是君王，他是祭司，是照着麦基洗德等次的大祭司，是君尊的祭司，他是征战的战士，他也是得胜者。但是他这样一位得胜者，也需要少年人，需要你和我把自己献上，甘心的献上自己。这样的奉献呢，对他来说是彩饰；这样的奉献对他来说是甘露；这样的奉献呢，对他来说，这些少年人对他路边的河水，叫他能够解除他的干渴。弟兄姊妹，我们感谢主，诗篇乃是对基督有非常众多细致、高超、绝对的这样的启示。那么盼望我们借着诗篇，不光进到诗人那个情操里，那个感觉里，更能得着诗篇中关于基督的启示。也盼望我们认识这位基督，也能够把自己奉献给他，成为他的露水，成为他的河水，解除他的干渴，也成为彩饰，是一个荣耀的奉献。愿主得着我们。主耶稣，感谢你，谢谢你给我们诗篇，给我们这么高超的启示，也得着我们向着你的奉献。阿们。